今天本来是长周末，我想可能大家会去休假去啊，可能人不会来，但都还来这么多人啊。这个非常感谢大家，来大家都对这个中国文化这个感兴趣啊，非常好啊。今天是第四讲啊，上次我们讲到这里，子曰：“十一我志于学，三十而立，四十而不惑，五十而知天命，六十而耳顺，七十从心所欲不逾矩。”啊，讲到这里，那这个是孔子从做人的境界这个角度总结了自己的一生啊。那这里边我觉得这个重点是哪一个呢？要按照我的理解啊，这个四十而不惑是非常重要的。不惑了不就是知天命了吗？不惑就是没有疑惑了吗？啊，什么东西都想清楚了，什么东西都想透彻了，才叫不惑。对，我觉得这个是人生的最高境界了啊。后边从心所欲不逾矩都是以不惑为基础。这样，那怎么才能做到不惑呢？孔子讲说，智者不惑，仁者不忧，勇者不惧。智者，你必须是有智慧的，你才能不惑。怎么才有智慧呢？哲学家，所以要学哲学呢。我们每一次讲课之前都要讲一点哲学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样。所以，要想真正做到不惑，要从哲学讲起啊。上次我们讲了一点哲学的东西啊，那今天我们再讲一点。我们虽然是以《论语》为主，可是，凡是中国文化，这个精华部分，我们都需要知道一些啊。这个，比方说，《道德经》第二章里边有这么一段，叫做“天下皆知美之为美，斯恶也”，啊，“皆知善之为善，斯不善也”，啊。底下都是这个意思啊，都是有物相生，什么长短相形，高下相形等等，就是人类关于这种概念都是成对出现的，各方面都是高的矮的，长的短的，胖的瘦的啊，好的坏的，善的恶的，都是这样的。那么老子这段话，尤其是这一段，这是其实是他的一个总结了，善之为善，斯不善。啥意思呢？就是说任何善的事物总有不善的一面。我们第一堂课的时候我就举过一个例子，就是一个人做善事，做完善事之后，这个例子我今天再讲一遍，可能有新的朋友过了。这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，有一个在瑞士有一个小镇上有一个老太太，她帮助了很多那个犹太人从那逃难啊，从逃离欧洲逃到美国的这个啊，他怎么帮助呢？他看见那个犹太人拎着箱子来，他就问他说：“哎，小伙子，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说我这一堆劈柴，你能不能把这堆劈柴从这移到那边？说我太老了，我搬不动。”这小伙子就给帮他搬，搬过去之后，他就说：“哎，你能太感谢你了，你能不能留下来吃饭？”那小伙子说：“好，我帮你干活了吧，这很正常。”然后等第二天又碰到一个，哎，小伙子，你能不能帮我把这劈柴从这边搬到那边，然后再留下来吃饭。这一个冬天他就那个劈柴就来回来去搬了好多遍，那就请了很多人吃饭。他为什么不直接说，哎，小伙子，你累了吧，啊，累了到我家吃顿饭啊，你们逃难的不容易。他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什么？我帮了你，你就会有负疚感、愧疚感，对吧？你就欠我什么？你感觉，这就是你行善的时候的副作用，善总有不善的一面。然后我通过让你帮我一个小忙，尽管这个东西并不必要，你就没有这个负疚感了，啊？这就是行善其实也有不善的一面，就是这个道理啊。这是老子讲的哦。刚刚西边怎么又啊？可能是我按的，是吗？对，你可能碰了。我可能按了一下。
那么，老子讲的这段话，如果用毛泽东的话说，就是事物总是一分为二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个都知道啊。如果用黑格尔的话讲呢，这叫辩证法，这叫辩证法，讲同一个意思。不过，这个版权应该属于老子啊。哎，任何事物总有，就是善的事物总有不善一面，就相当于是一个硬币。我可能按了一个什么了，哎，就相当于一个一枚硬币，它只要有正面，总有反的一面，啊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一个硬币能只有正面吗？有的人说可以，哪边正面？我们习惯上把那个人头那一面叫正面，啊，那个水鸟那一面做反面。说我把它包起来。我把它这个弄软了，然后包起来，把那个反面包起来，不就没有反面了吗？只有正面了吗？但问题是，你把它做成一个球的话，那个球有正面吗？没有。所以，一个球，你可以说它有表面，但是它没有正面，所以你把那个反面去掉了，那个正面自然就去掉了，对不对？我一个朋友做那个保险挣了钱了，挣了钱以后就买了一辆宝马，50000多块钱买了一个宝马。我那辆 Honda Civic 才20000多，他那肯定是好车了，他是豪华车了，对吧？我这不是啊。不过我说你这个也有不好的一面，什么？你那太贵呀，你那个5万，我这才20000多嘛。他说哎，你这观点错了。我这个豪华车是好的一面，我这个贵是不好的一面，对吧？可是它可以降价呀，它可以促销啊，它也降到20000多，不就只有好的没有不好的了吗？哎，我说你这个说的有一定道理啊，你可以降价，降完价就只有好的一面，没有不好的一面，对吧？这个车呢，实际上它50000多卖的是牌子，它的成本卖20000多也照样挣钱，挣多挣少的而已，对吧？这个是讲不通的。我说你想想看，你如果降到20000多，我肯定不买 Honda 了，我也买宝马了。不光我买宝马，马路上大概遍满大街都是宝马了。如果那会儿你还觉着你那是豪华车吗？你那就不是高档车了，那还是好车吗？不是。遍的满大街都是宝马的时候，你那个也就是普通。这就是为什么你那个坏的一面没了的话，那个好的一面就没了，就这个道理啊。所以我们在讨论任何问题的时候，我们要避免使用这个好坏善恶这个美丑大小这个。讨论儒学也是这个道理。所以上次这个我讲课的时候，有个朋友问，哎，你这说说到底这个儒学是好还是不好？我说你想让他说的好，还是想让我说的不好？所以这个好和坏都是人强加给他的，不是那个事物本身。啊，事物本身有什么？比方车，我这是真皮的坐垫啊，我的真皮的这个座椅，这是好的啊，这是它的这个固有的属性。但是这个好是你加到这个车上的，这是人加上去啊。所以我们在讨论。你说要避免使用这种，啊，当然日常用语中免不了使用这个，但是你一定要从哲学角度说，我这个是个不严格的说法，对吧？所以我们真要讨论问题、争论问题，就要不要这样，不要这个去争论了。好，这就是哲学啊。那哎，老师，我可以提一个小问题啊，就头一两句能不能给我？啊，给我们在字面上先解释一下。好，还有那个“哦”啊，不是念自己的“己”吗？你念的是好像“乙”，这个发音还有问题。啊，我有问题，不是你。OK， 天下皆知美之为美，斯恶也啊。实际上，我们现在不把这个恶和美相对了，这是美丑相对，是吧？就是天下都知道，美的事物之所以为美，是因为。恶是因为丑，啊，那斯恶已，这个是相当于一个语气词了，
啊，这是乙，不是己，是就是这个乙经的乙，上面是出头的，己是不出头的。对，这样，嗯，思恶乙就是思恶也，或者思恶那个乙也可以，这是个语气词啊，对吧？善之为善，思不善矣，啊，善善的时候之所以为善，是因为不善。啊，这个理解有两种啊，一种是说同一个事物，啊，有善的一面，不善的一面，就是我刚才那个理解。还有一种理解呢，是说这个事物是善的，啊，我们之所以说这个是善的，是因为另外一个事物不善，啊，这两种理解都对啊。那底下呢，有无相生，有和无，之所以说有，一定是有个地方没有。你看说的有，如果遍地都是，就你看不到有，对吧？这样，难易相成，难和易，这个事情，这个事情容易做，一定是那个事情难做，比较出来的啊。这样，长短相形，高下相形，这都是这意思啊啊。音声相合，这个跟上面那几个有一点不同，音声相合，这所有的声音是不同的声音，可以产生那个和声，是这个意思啊。前后相随，前和后相随是跟上面一致的，就是什么是前，什么是后，是因为反正不能只有一边啊，不能只有一面。像这种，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，这是人类在认识自然的时候一个相当于悖论一样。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你们查一查字典去，比方说左右，你看它怎么解释。左，字典上解释是右的反面，叫左。那右呢，是左的反面，叫右。所以这种概念必须是两个成对成对解释，才能解释得通啊。只解释一个是解释不通的啊，都是这样。恒也，这是永恒不变的常理啊。是以圣人处无为之事，行不言之教，这是老子这个无为的思想了啊，就是圣人啊是做事情是用无为的办法做，我不做就是做了，我教育孩子，我不去天天督促他啊，让他自由发挥啊，自由发展，这就是教育孩子了啊，不言之教啊。万物做而弗始，所有的事物做就是这个它能够存在，但是你不要去开始它，它自己会做起来啊！你不需要人为的去开始啊！生而弗有，它产生而不需要人去特意的把它从无到有，对啊！为而弗恃啊，这个恃是这个什么？去有作为，但是你不要依赖它啊！功成而弗居。这个成就了，有了功了，但是并不居功自傲啊。夫为弗居，是以不去。只有当你不去居功自傲的时候，才能够不去，就是不舍去啊，你才能你的功劳才别人也去不掉啊，这才是你真正的功劳啊，是以不去。这是《道德经》的这一篇的大致的意思啊。那好，上次我们讲的这个孔子的那段“师幼，我之以学什么”，我们说那是从人生境界来讲的。从历史上讲呢，我们讲了一下孔子的年龄啊，他一岁、三岁丧父，十五岁开始跟他的外公在学习。不是自学成才啊，很多人说孔子自学成才，孔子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老师，可是他跟谁学的呢？实际上跟他父，跟他外祖父啊，外公学的。十七岁母亲就去世了啊，十九岁结婚，二十岁生子，这个鲁昭公非常器重孔子，就赠了一条鲤鱼给他啊，以示这个道喜吧啊，那所以孔子的儿子就叫孔鲤啊，字伯鱼啊，27岁开始办私学，30岁说三十而立，这个而立是说我不需要做其他工作了，
专职教书了，就可以生活了，可以这个养家糊口了，叫三十而立啊。34岁的时候有一个重要的事件，就是孔子收了两个贵族的学生，这个贵族是鲁国的这个三家大夫，孟氏啊，孟孙氏、叔孙氏、季孙氏啊，这三家大夫里面那个孟孙氏家的两个儿子，一个叫做南宫敬叔，一个叫做孟义子。我们马上就讲到孟义子啊。收这两个儿子是由于他爸爸临终之前告诉他这两个儿子说，你们一定要拜孔子为师，去学礼记。所以他爸爸去世之后，这两个儿子就拜到孔子门下。那孔子就利用这个跟贵族的这个关系，就向鲁昭公借了一辆车，两匹马，两个什么啊，然后去了一趟哪儿呢？周朝的这个国都，就是这个洛邑啊，去了那问礼于老子，问乐于长虹，这是在孔子一生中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啊。这个是由于他和贵族收到贵族的学生才有这个机会，否则他自己现在没路费啊啊。好，后边的事情都就是以教书为主。到51岁的时候，孔子出来做中都宰，是一个地方官员，后来又做到小司空、大司寇啊，摄相是代理这个宰相。这里边有一个历史公案，就是说孔子做了大司寇之后啊，七天而诛少正卯啊，说七天就把另外一个和他竞争的一个教育家少正卯给杀了啊，是说因为他蛊惑人心，他讲的那些道理都不对。那这个呢，在历史上有很多的争论。首先在《论语》里边，在这个《论语》现在是研究孔子的第一手材料了，应该讲知子没提这件事情啊。那么第一次提到这个呢，是荀子，是离孔子已经有一百多年了嘛，啊，荀子的时候他第一次见过一文献说诛少正卯这个事情啊。那所以很多人怀疑说这个事情是真有还是假有，是吧？说就是在孔子当时代的像《左传》也没有啊，这个《国语》里边也没有，就是凡是早期的文献都没有记载这件事情。所以现在尤其钱穆为主要的这个代表人物，他们认为这一事情不像是事实，那可能是后人或者是把其他的事情都安到孔子身上。啊，这是一个历史公案啊，我们也不需要去肯定它或者否定它啊。关键是从我们知道孔子是51岁做官，到了55岁的时候开始周游列国，是做了4-5年的时间啊，然后一直到了68岁回来啊，69岁实际上他还想从政，但是仍然不给他机会，他就继续做教育和整理文献。啊，这样一个事情，他的儿子也去世了啊，他最好的学生去世了，等等等，这是孔子的一个年表，这是按照历史史实说的一个年表啊。这样，那讲这个呢，有意义。我们不要，我们在理解孔子的时候，一定要考虑那个历史上那个孔子到底怎样，是怎么样的啊？这样来理解。好，稍微复习一下这个，就是我想提。这个他是弟弟，他的哥哥叫孟义子，我们下边就讲到孟义子。这一段，这今天我们要讲课的开始了。豆豆，你念一下好吗？孟义子谓孝子曰：“吾为樊迟玉。”子告之曰：“孟孙问孝于我，我对曰：吾为。”樊迟曰：“何谓也？”子曰：“生事之以礼，死葬之以礼，祭之以礼。”很好啊。
孟义子就是刚才说的那个南宫静书的哥哥，啊，是孟喜子的那个儿子。孟喜子就刚才讲了，是这个是三家大户之一啊。孟义子在向孔子学习的时候就问什么叫孝，孔子说了俩字儿：无为。这个樊迟是孔子的另外一个学生，是一个很好学，但是智力不是太好，总也学不太懂。所以孔子讲了什么道理之后，樊迟总要再问一遍，或者问同学，或者问老师，啥意思啊？听不太明白，是很可爱的一个人。但是这个人，很能干，什么粗活，孔子家所有的这粗活都是他帮着干。你看，樊迟驭，驭是什么？驾车，赶马车叫驭。樊迟给孔子来驾车，呀。子告之曰，所以从这段对话我们可以理解，孔子跟这个孟义子是在哪里对话的呢？不是在孔子家，大概是在孟义子家，因为是贵族学生，应该到应该是家教呵呵登门的是吧？因为他需要坐车去嘛，是吧？这样的，所以樊迟给他驾了车。从他家出来，孔子就告诉樊迟说：“刚才他问我了，说孟孙，孟孙就是孟义子。”孟孙问孝于我，他刚才问我了，我说什么是孝呢？无为。樊迟就不明白了，何谓也？说你两字啥意思？多说一字行不行？樊迟问这事，孔子就解释了，说生是之以礼，死葬之以礼，祭之以礼，这就叫无为。所以这个无为是不要违背那个礼，不要违背那个礼制，啊，是这个意思啊。对。父母还在世的时候，你要用那个礼去侍奉他；父母去世，要以礼，当时的那个周礼啊，去葬他们啊，去埋葬他们。然后，到清明节啊什么的，要按照礼去祭他，这就叫无为了啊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祭字，嗯。他有点冷是吧？啊，我们有些常用字呢，需要说一下。它这个祭，祭呢，这边它那个黑板没有了，我们拿啊，我就说吧啊，这个呢，实际上是那个肉的那个简写。啊，肉呢是简写成月嘛，有的时候也给它写成歪的这种啊，这是肉的意思啊，肉。这边呢，这像个右一样，不过这个右这个没有出头。那右呢，在汉字里边都是表示手，差不多啊。后来简化字很多都弄成右了，那不算，就是我们看繁体字都表示手。底下是什么？是。一个手拿着一块肉在干嘛呢？祭祀。这个士的意思是一个那个祭祀的那个台子啊，底下你看这是那个支架，这是那个台子，上面这一横就代表祭祀的东西。所以这个士是在汉字里边是都是跟神有关的，就是士字边，像神是士字边啊。所以这个士字边呢，不要跟那个一字边相混，一字边这有两点，士字边是一点，一点就这样啊。神也好，祷也好，告像祷告啊，祈祷等等，这个叫这个，包括这个祭，祭不是士字边，就是士字底也一样，都跟肢体有关啊。那为什么跟神有关的这个都用这个士表示呢？所以士就是从另外一个世界给我们的启示。所以中国文化也有启示，也有神启这个概念在里边，啊，也有神启这个概念，并不是没有，啊，中国虽然是传统上是世俗化社会，但是
里边也有神奇。这个我们如果大家接触过基督教的都知道，基督教讲解这个神奇的是吧？中国文化也有这个，你从这个事就可以看出来啊。这是另外一个世界给我们的启示，就叫是啊。所以这个字，知道这个字的构造之后，你在写的时候就不容易写错了，对吧？这是个月啊，这是一个手，是个右啊，底下是是，很形象啊。啊，比如这藏，上面是草，底下也是草，中间是死，是说把这个尸体啊安葬在草木丛中，叫葬啊，那这个葬，对，所以这个中国汉字呢，很有意义啊。好，底下这一句谁来读一下呢？小朋友，路易能读吗？孟母疑问孝子曰：“父母为其疾之忧。”OK， 很好，孟武伯，孟武伯是谁呢？是刚才那个孟义子的儿子。所以孔子在收徒弟的时候，很多都是父子，同班同学的啊，不一定同班啊，啊，但都同学的。像曾子的父亲叫曾点，也是孔子的学生。颜回的父亲叫颜禄，也是孔子的学生。啊，这样，他这个孟义子和孟武伯这爷俩都是。但不是同一期，所以这个在《论语》里边安排说这两句话连着的，是不是同时讲的？不是，这肯定这还小了嘛。这是孔子老这个晚年的时候讲。孟伯也问孝，啊，这孔子讲说父母为其疾之忧，这个有一点啊，有两种解释，说父母啊，一种解释是说父母最担心的是孩子生病。你们不生病就是对父母的孝了，你们保证不生病就是对父母的孝了，这是一种解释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很好，所以小朋友你们要注意，不能生病啊，这样就是孝。那另外一种解释呢，是说父母唯一担心的是自己病了以后怎么办，给孩子添很多的麻烦。常言不是说久病床前无孝子吗？就是这个意思，说父母就是很担心自己病了怎么办。当然他没有展开讲，展开讲就是说孝就是当父母久病在床的时候要尽心尽力去照看他，这就叫孝啊。两种解释都对啊，都对啊，也我也分不出哪一种更切合孔子的原意，或者更，我觉得两个都，搞不好孔子两个意思都有，是吧？这样，我们不继续追究啊。那这句话的意思很好理解啊。好，看下面一句。艾米读一下。子游问孝。啊。子曰：“今之孝者，是谓能养。至于犬马，见能有养。不见，何以别乎？”OK。子游是谁呢？我们第一堂课的时候就介绍过这个人，他叫颜偃，那个语言的颜，姓这个字，啊，偃，偃旗息鼓的偃啊，颜偃，字子游，他是，他在《礼记》里边记载了孔子的一段话，叫做“大道之行也，天下为公”，选贤与能，讲信修睦，什么老有所养，什么老有所终，那大段被视为是儒家的这个社会理想啊，那就是子游记下来的啊。所以子游也是对孔子的学说非常有造诣的一个人啊。子游问孝，孔子给了另外一个解释，说现在的孝者，今之孝者，现在所谓的这些孝子呢，是为能养，是能养活父母就算孝了。至于犬马，皆能有养，说你就算养一只狗，养一匹马，你也得给它吃的呀。你如果这个孝就是给父母吃喝，你跟养一条狗、养一匹马有什么区别？所以不敬何以别乎？
说一定是所谓孝，除了吃喝之外，一定要孝敬，啊，尊敬父母，这才叫孝。这个从字面上理解应该是这样的啊。谨之孝者，是谓能养，能够养活啊。至于犬马，皆能有养。那这里当然也有不同解释，说，是谓能养，是说，对父母可以帮父母干活了，是这意思。说至于犬马，皆能有养，说能养一条狗，狗可以看门，养一匹马，马可以拖东西啊，可以拉货啊。那么这个也都是对父母给父母干活了，相当于。所以那这样的话，你如果和这犬马干的一样的话，那就不对了，那不叫孝啊。所以你那一个比犬马应该多一个敬，那叫孝啊。这个解释也还可以啊，也还可以。我们在读《论语》的时候，就会发现这个情况，就是《论语》里边很多话呢，我们可以多种解释，而且多种解释都能讲得通。那历代的这个经学家们呢，就对这个还争论不已，说到底哪种解释对？我倒觉得没必要，因为儒家还有一个传统叫做微言大义。微就是不要看重那个言，要看重那个义，啊，这个到底这个字面上到底是怎么解释，不是太重要，看它隐含的那个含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采用这个微言大义这种来解释它啊。好，啊，下一段用子夏问孝啊。这第二章里边集中是讨论孝的问题，虽然题目叫做为政，第二啊，实际上是讨论孝的问题。看，德德，你来念这个啊。子夏问孝，子曰：“色难。”有事弟子服其劳，有酒食先生啜，曾是以为孝乎？子夏叫商，古商，姓古名商。他们孝的时候，孔子就说：“色难。”中国这个文言文呢，有一个特点。我这上了闹钟呢，我们到了该休息的时候了，我把这个讲完，我们休息。就像这个国画一样，是大写意的，不够精确，但是那个意境在那儿，啊，色难两个字，如果真的从字面上理解，到底是说这个和颜悦色很难呢，还是说这个借助女色很难呢，还是说？这个调色啊，这个画画调色很难的，你很难从这两个字确切理解它的这个真实含义，所以你必须从整个的上下文来理解，甚至你要从孔子整个的学说来理解这两个字，啊，这是古代汉语的一个特点啊。说它好也行，说它不好也行，因为我从来不用好坏来评价一个东西，我只是说它的特点啊。色难在这里的理解是说。和颜悦色很难，色是脸色的意思。有事弟子服其劳，父母有事情了，啊，兄弟或者是孩子啊，儿子服其劳，帮他干，帮他操劳。有酒食，有了好吃好喝的了，先生啜，注意这个先生，不是我们现在说的先生太太，这个先生是说比你先出生的，谁比你先出生啊？你的哥哥比你先出生，你的父母比你先出生，所以先生就是你的父母或者兄长之类的，请他们转是吃的意思，请他们先吃，曾是以为孝乎？这难道就是孝了吗？这是一个反问句，光有这些帮着他们做事情，有好吃好喝的先给他们吃，这就叫孝了吗？不是，最难的是和颜悦色，甩着脸子给他们吃，行吗？不叫孝，这样的啊，曾是以为孝乎啊？哪一句说的都对？你仔细想一想，哪一句说的都对？
所以当时批判孔夫子，我就搞不清楚，问这话有什么错，对吧？我真是搞不清楚。好，休息一会儿，然后我们休息10分钟啊，外面有茶。